有没有很向往那种在城市里有青山绿水、虫鸣鸟叫的居住环境？今天我带你看一个位于Kota Damansara，在800个 acres of forest 前面，由Sunway Group 所操刀的一个项目，叫Sunway The Hill。1分钟带你了解。Sunway The Hill 呢，总共只有2个 tower， 加起来976间的单位，目前是 under construction， 预计在2026年的 Quarter 2会完工。这里的单位呢，最小的有829方尺，2房2侧；最大的有1238方尺，4房3侧。Sunway The Hill 的位置是位于这一个 Bersihara Mahogany， 从Sunway The Hill 走路到Kota Damansara Community Forest Reserve 也只需要短短的800个米。所以如果你住在Sunway The Hill 的话，可以过来这一个 Forest Reserve 这个 park 这一边爬山啊、跑步啊之类的。现在我们来看一下Sunway The Hill 这个1076方尺的 show unit，3加1个房间，2个厕所。这个layout让我很喜欢的一个地方就是它的3个房间，2房、3房还有主人房都是跟客厅你的 balcony 向着同一个方向，整个单位的采光还有 ventilation 都会非常的好。这里有一个设计小细节是让我很喜欢的，这边的浴室都会有设计这种compartment，所以你的冲凉的那一些shampoo啊都可以直接摆进去。这一个项目的 layout 你可以看一下，你的饭厅摆得下一个圆桌，而且还有这么大的活动空间。价格方面，2房2侧月供只从2300块起，3房2侧月供只从2600块起跳。Sunway The Hill 在你心目中是一个怎么样的项目呢？在留言区告诉我哦。如果喜欢的话，点赞 follow 一下。